太 ask for 了。我不管他。不要管他。好，我开始录影哦。然后声音会录进去，所以不要乱说话。啊，什么东西？啊，我在拍片哦。这会录我讲话声音是不是？对啊，我在拍片，拍恐怖游戏。好哦，所以会录到我讲话声音，确定？对，应该你。要不要重录呗？你真的很难。要干嘛啦？六鬼啊！没鬼啊，就刚好看到只鬼而已，已经没看到啊。你就是鬼，你就是鬼。好，那我找你们了。我跟你讲，你是日本鬼子。不知道他储存子弹去哪里存？寻找尸体当中，准备载尸体啊。去哪里存子弹？我懒跟你玩了。你Johnny fuck！哎，等下，哎，花粉进来。这个地方似曾相识。没怎样啊？是不是似曾相识？有吗？花粉，你刚刚是讲起了 Johnny？ 是在谈什么？没有，花粉。这学有个那个 P.S. Johnny 那个造型哦。哦啊，在干嘛呢？我看不懂啊。他说 Pamper 哦。因为发现这个房间一模一样。他说我的房间，他刚我说我的房间，所以是去我的刀盾。应该是我。是我刚刚出生点吧？这种我说在这里啊，傻逼哦。我们手办还是收集蛮多的。这里啊，这里。哪里？上面吧，我猜。行。这里是我的出生点。应该这个吧，我猜。啊，对啊，就这个啦。咖喱的击败。把关个灯，我眼睛真的瞎了。关键灯。操你妈！击败。开眼睛。好吧，应该呢。哦，要写作业，太可恶。是天黑了。哇，什么 homework fuck you！ 我看到这 homework 可以知道一定是个很不妙的东西，因为 homework 是功课的意思，又可以称为家庭作业。我刚不是讲吗？完成作业，我完成了。不好意思，要发誓。哇，是两个学霸，好厉害呀！在干嘛？哎，我名字是亨利，这什么烂题目啊？亨利或那个大卫巴祖卡。2。什么？你在说什么9除以24.5。好笑。那什么字？2根号3吗？8。英文我看不懂。我名字什么错啊？不是，为什么？我名字错了。我猜是6，要不要？啊，这什么东西？我现在错，我现在对3错2，你知道吗？什么意思啊？问答。选下列主题，要哪一个？天文课还是天文学还是生物学？生物学。好，我都错，你知道吗？我现在6比3呢。哇！全点左边啊！我的 fuck！ 这页预测我啊？什么？我全部点左边。对我错。啊，错了，好吧，有点错。是的。几乎全点左边就可以对。一眼睛有多少细胞？大概是2000个，还是？我眼睛多少细胞？很简单，我眼睛没有细胞。应该是100多万个，我还记得。错就是给。11-1。对，是那个细胞是100兆那个。404维次太高了吧？我的 hell！ 还好。细胞中有几个原子？我对10错误，你知道吗？应该是10亿个。又更看不懂英文，你知道吗？就乱猜。如果能给狗时间，就要什么？假的，不可能真的。哦，可恶！你看，哈，到底做完没？植物大赛 for second。我全部做完了。好了，休息吃点心。这么困难的事情，我帮你们带的。哇 ，cookie。吃 cookie。哈哈，好吃。嘿嘿嘿。噔。OK， 好。时间快到了，去欧困。他写作业。你先等我一下。我现在看我 FPS 发什么事。好吧，我继续去做作业。这个我会，这我都会。好，接电话。我想。我看我 FPS 发什么事。对，零4就回答了。好啊。
我也跟你。耶，哎，看一下，他妈你是我靠，你是杂讯还是？咦，哦，他说你有一个，这是变态吧？是变态啊！变那态，是羊啊。这林书呀，恐怖了！林书在我们附近，太恐怖了，哎呦，太恐怖了，太恐怖了，该跑了，锁门。该锁门。哎，看外面，这里我看。林书应该不在外面，快冲，不能被他监视到，不然他就知道我们在那边了，太恐怖了。哦呦，喂，我不想出去可以吗？我不要出去。哎，我走厕所不要。哇，算了，我出去我。哎，你们不要关门哦，不要关门哦。对啊，厕所水资源又可以让我拿东西，然后又可以吃东西，这不更棒吗？开门呐！等下我过来的时候你关门哦，等下我进来的时候你就关门哦，知道吗？啊，Hello，有人吗？他是等一下，等我，我们去查看，我们一起查看。让我看看。他破窗而入了。哪里？我操 ！Oh my god！林叔的恐怖情人太恐怖了。你给我走！快跑！我会这个鬼撞重点。我先看。哎，讲这什么？我没事。OK。不好意思，我先躲起来了。要你娘啦！可以吃可以拉。你为什么要卡在外面？我操你妈鸡掰嘞！哎，等下，关门！记得关门。我觉得不要在外面，在外面很恐怖。先吃点东西，兄弟们先吃点东西。哦喵！看，我不想吃，看很恶心。走了啦，不出去怂包啦。好啊，都出来了。你在哎，不是怂包。做功课干嘛？神经病！外面都这样，还去做作业，会不会太糗了？我可是学霸，跟你讲，我是第1名，但是倒数第一。哎，我发现我刚刚题目全对了。然后是 CC 字幕大师，全台 C 就懂了。Go sleep。我操，很尴尬。bro， 别拍了。你现在在拍是不是 ？Hello。Hello， 然后3个点，选哪一个 ？Yes。Hello。 ？Hello。Yes。你最后平均吗？非常。点一点。他说我很 evil。Oh my god，他说我很邪恶。是的。对啊，我又不会念。生命绝对会有希望的。我们的个性。就希望吗？要确定哎。星球上每个做过邪恶事，有什么鬼啊？这什么鬼？这什么鬼英文啊？这个例外是谁？他发出了奇怪的声音。如果你遇到一个，我可以拒绝吗？我不要。我也不想要。我不想选4我不想点他说 is in the tree。我点什么？不管他们宣称有多我看两只眼睛，我不想。Why are you？ 我要回答什么？我要回 home 还是哪一个？还有你没剩多少时间？我直接回 home 好了。会发生什么事情？他说 this is the evil。我要写那个，我要说他那个天使哦。我就选他天使。你好吗？你要说你好。看见我吗？很恐怖哎！树上没有啊？树上有没有啊？这是保龄球吗，兄弟们？这保龄球吗？是这样。树上没有啊？他们有红问保龄球是不是？哎，到处，你在哪里？特后面挂啊，别人特后面挂，我想看。樱桃，我想看你的小画面。你喜欢测验吧 ？No， 我不喜欢。多天使，我觉得猜错了，我今天会出事。我看是那个什么，那个就那个有些像是那个救命！哥们，没有，看你就会后面有这个 like， 这个意思。感觉不妙，我觉得。我应该是他，然后因为有时候有些文法上面会加个 like， 所以可能这个 like。达成1亿几元。1亿几乎。
我要玩你多，什么声音啊？我听到啪啪啪的。我那躲外面要不要？请躲里面好，我们要出门。望问小，这不是动物，这压根不是动物，这压根也不是生物，这啥都不是。什么手头？哎呦，哦，哎，我觉得关门吧，关不了门，对啊，外面我不敢出去。李斯，我觉得，这是 4K 团长迷你，给我出去。最大界的，走啊，拜拜走。我们一起出去，我们一起出去，一起去。好，跟我去。哎，我可以去。好，那你们俩出去，我就做最恐怖的工作，监督。要是滚回来，我不要。陌生人。搞笑了。Oh my god， 有个老爷爷。真的。而且这大会发主卡。你好猥亵。我就进来，我不要 ，no，不要进来。哎，我相信你们应该正常的吧？对啊，3打1这个拿过吧？你觉得呢？打得过吗？打过。开战，走啊！我按哪个 ？No，还有，不要帮。哦，幸好。他说是 strawberry 会点。我的妈！其他灵怎么灵魂失忆什么鬼啊？他是那个一户我靠背。我看不太懂那种英文，他就写说什么灵魂什么死因，我不知道。你读我3个人啊，读一家。No bro，no， 那我进去。No， 我不要。No， 对 ，yes。我来。你给我加油！我根本没必要的。他变了，变厉了。他是 flower。我不敢进来，没必要发出噪音吧？他可以讲。搞上去还是我让你进来，没必要当岩浆吧？我站在门后，是什么字？无言。我到处听到啥？咦？他是厚的8次，最后一线。这是厚的8次方 ，OK？ 假死。可以吗？哦，后层，不是后姐妈的。然后我意识到发生什么事情，我记了吗？我猜应该记了。对，记了。复活了。哦，不对啊，这是要开门哦。创作给不是开门。哇。我觉得会跑步了，都很慢呢。要不要我们躲起来？我觉得躲起来是个好事。我觉得我躲厕所比较好一点。对啊，因为有饭可以吃，而且是无限量的，无限量供应。吃完后可以拉，然后就免费食物，就无限食物了。然后还有好喝的国教，这3点都齐全。有非常香的彩虹冰棒，我觉得关灯好了吧，中央也关好了。还要抢走马斯呀！去，靠背。华晨去。走。不去怂包。好，我怂。是呀。好，我怂。我明天需要揍他。你知道吗？好，出来。越明天不会上。我的收入你知道吗？好，出来了。我就有点问题，等一下，马氏就是他们大把，你知道吗？我操，大概这时候12年管马，你他妈的！有点远哦。我不敢出去，你知道吗？孩子们，你在哪里？我陪你去。迪斯，你去吧。来，加油！你下来！你妈的死东西！加油！不要你们俩可以的。迪斯，等我。我来看家。希望。高电都是。因为我是3人因为我是平凡，我是人格分裂，所以就是一个根本3个。朵拉式发问，马匹在哪里？
汤儿在哪里？左边。在你面前。我跟 Stan 走前面，你看后面 OK 吗？你看我后面有没有人想背到我们？好，我看后面，你们两个看前面。OK。会不会有人他倒退走，你突然你丢奶油？干林老师。看有个白人，他刚从那个马匹里面出来以后，然后马上回去了。有没有 jump scare 的选项？画壁 jump scare。不是别找啊，大哥，马没了就算了吧。对啊，命最重要，懂不懂？啊，你这，我知道，他是卖色少年，他会买 iPhone。我不太敢玩了，我只能说。啊，你还菜了。你知道吗？是一个人我还真不敢玩。我超懂的好不好？你太菜了。太黑了是重点，太黑我不行。这里面有藏着几个，你一个人也猜出来吗？你要不要看一下后面？不。干林老师。没有，你知道吗？我刚刚后面真的看到一个人，我刚走过去，他躲起来。这怎么办？我刚走过去，他躲起来了。男左女右，各位，男左女右。啊！哪里？我只听到音效，你知道吗？等下准备3小时就是定。那我应该是 gay 了。那我走最前面，你们走，我们看后面。我跟你讲，老字号恐怖游戏大师，你知道吗？我 Switch 的玩过，我 Roblox 也玩过，我植物大战僵尸我也玩过。啊，植物大战算吗？他不算吧？算。啊！我现在在走什么鬼地方？我现在在走什么鬼地方？对，我可以直接穿墙过去吗？我问一下，有没有穿墙大？应该不行吧，我猜。我是不是走错路了？没不行啊，对啊，只能直接这边走。不行，刚我有试过。不是，早该我帮你看后面好了。要不要唱个歌啊？把气氛降低一点。一个大跳，直接把气氛拉到最高。天上太阳，不要太阳。不要开始想太阳。他为什么应该快到了？不是，应该是已经快到了。是要走前面，是要走后面？先说好。这很奇怪，不可以直接直线走吗？你们弯来弯去的，屁股虫。因为他们是脊椎侧弯呐。他屁股虫啊！你屁股。他怎么回去就是一个问题，你知道吗？你要马尸体吧？我觉得，我猜对了。我觉得这是尸体，你知道吗？哦 ，damn！ 我觉得这个就下一个我们的。兄弟，你找我从3D 变2D 了，教我一下。我讲话也，我觉得我讲话你小幽默，你知道，一点不恐怖，你知道吗？对，真的2D。我讲话应该没有，我讲话一讲很轻松的，你知道吗？我觉得我们赶快先回去，要不要？我们就直接先走了。我现在想反逆疾呼。这样，我也忘记怎么走。妈，这很北七哦，算了，你跟着我走。路痴属性犯的。跟着我走啊，妈的！然后一定要来个 jump。你们可以走慢一点吗？我在你们后面。老子他恐怖游戏大师不可能我容易被吓到，好不好？你们可以走慢一点吗？拜托。好，等下。好。好，谢谢。看一下。黑色，你去看后面，我怕后面真的有鬼。不用。老子他恐怖游戏大师，反正你跟在后面，你也先被抓。放岩浆的音效，快点放岩浆的音效，一个人放岩浆的音效。是啊，你放岩浆的那个爆音，我在这里等你，快点。好。快点。我先丢，啊。然后推画面过来，然后我要也讲那个核爆，我要卡通我不要简约版的，我要完整版的。天上外挂飞呀飞，心中的太阳是岩浆 blaze， 它带着我们大爆窗外光万家翻身见巨堂而挂，呀外挂，万家翻身见巨堂而挂。我起来了。这火
慌，你知道天吗？上外国飞呀飞呀飞，镜中的太阳是岩浆 blaze， 它带着我们干爆超外国 ，rifle 是外国，全家去死人，咿外国，呀外国 ，rifle 是外国，全家都去死。那我走中间，走中间好了，因为前后都很危险。我接是马上。天上外国飞呀飞呀飞，心中的太阳是岩浆 blaze， 它带着我们大爆超外国，玩家翻身检举。哎，别回去，可以别回去。有开房子，有开房子，我们来有孙子兵法教我，我要调虎离山之意，我睡这里，我今晚睡这里，他去攻击。这好像还不错。哎，然后哎，孙子兵法懂不懂？我知道，这个根本我要是这，我要是这。哈哈，我还嘴照游戏人很玩呐，这是孙子兵法是这样教我的，没错。啊，你看家里发生什么事？远远看，看到吗？什么东西？看家里那红色的，来哦！啊！我接是马色，孩子们。这样，他卡墙嘞，对哦，没有，他中。他卡墙。等一下，等我一下，我操你妈！啊！我觉得我先跑啊，拜拜。加油，你们可以了，拜拜。哎，不是跑不了，啊对啊，我是3人1体哦，所以我只要那个死了，你会死。应该不会。会。也许是翻身。那我接睡马色。色。我怕什么？直接冲啊！好了，我就问问题了，对啊，3打1不可以打输啊，对不对？你知道吗？根据天兵公园的法则，最后出色绝对是他们，懂吗？我揍他。知道怕什么？天兵公园的。我走前面。那我在楼下等你们。我操，受不了你！没事，来。有意外要跟我讲一下。外面刚好有东西，哎，我开满之后，你现在到后面，干，你看一下，我看一下，从下面看一下，没人，没事，走。会不会是楼下？我好，我继续找算了。我觉得是楼下哎，就是那个很泰的那个地方，一锁定。我先下去，不用下去，我下去就好。噔，这里吗？我是好奇，哎，我靠，这有智慧，这有智慧，这他也知道自己好奇，就先把自己害死。大哥，先关个门行不行？我不知道谁开的，因为我刚没看。啊，不是啊，我都可以关门。哎，这组长智障是不是？这主角我都可以开关门，但为什么关不会开关门？哎，该不会刚才开吧？噔，啊，继续放吧。让我们看看。哎，我要那个他偷我的，我要那个。点歌是不是？我要爆音一波。爆音挺高。皇上驾到！干你娘！啊！不要！哎，等下我刚没看，他刚写什么？你说他刚写什么？不用管。多一点，市区间密码，什么意思？密码？完了，我不知道。我猜看。哎，打我的！是不能做。4个字谜。做一下观察呀。行。哦，这是无法开启，太恐怖了。好逼啊！备用电视，我操！然后再一个是要找钥匙，对，然后找钥匙去地下室。我找钥匙在楼上。哦，钥匙在楼上，我知道。哦，我觉得你们下去好了，我就在那边等。兄弟们，咱们去后室。哇！我被僵尸给吓死。笑死！好，应该楼下没事。他长得跟林书很像。好多录影机哦 ，Oh my god！ 你是要取关我们是不是？对。哎，为什么没手电筒？干你娘！我们手电筒啊，你怎么都有？干你娘！
要看那个吗？看一下影片，这是什么影片？菊花屏很好看，我操你妈！哎、我知道影片什么了，影片应该是对，太多了。万美金，对吧？哇，他给他罚了。哦，罚款那么多的吗地震警？报哪里解雇？这是德国的标志啊！我操！哎，继续放啊！不要，我要听这个。我不放就是给。现在先看这个啊，先看完然后再这个放，好听。看完后再放。 This state will explain the different wildlife you can expect to encounter 莫国 while 地 on 区 duty. 美国黑熊， You come 啊 across， 那是黑熊吗 American black ？Black bear. Black Keep bear your distance and log its location. You may be required to change 忽然间想要风雪模拟器， your route to avoid him. 美洲狮， Do not log the 啊 location 我怎么找到 of cougar. 掉头就走。 Walk away and continue your search. 野豹， When you come across a 这不是野豹吧？ coyote, 是狼吗？这他妈卡库利吧，靠背。 create 是狼吧？ a if one does No not no no，这其实是，这其实是我们伟大的那个， possible. 我们伟大那个抽象的那个。失踪者， Someone is lost. 这伟人吧？ Them 这伟人吧？这样能开吧？ your search. 我的妈！ If you 可以容 spot 易 any 林书伟，哎林书伟，林书伟，喂， report 林书伟，林书伟入境啊！拍照拍照拍照， catcher. 拍到下来存证，等下把林书，然后等下 P 到林书伟头。对，我怀疑林思维绑架有平台。人形机器人，真鬼。看你，人形机器人。可以不要这么轻描淡写。哎，夜间咬人，那一只你知道吗？这遁地出来的。我们不用返回，他要让我们送进去，人好好。我跟你讲，现在这种情况下，我宁愿去监狱，不要知道这游戏，你知道吗？按照以下线索提醒。光环作为人形生物的标识，行。啊，这就是1.1是不是？然后知道的，他们出事，我拿林书伟当是一个虫，拿林书伟做实验。不是啊，这真是太奇怪，知道就好。所以你会怕吗？啊，我还好，因为怕的话，我走前面。刚刚 Just Get 有下哦。干你娘妈的！那又 OK，又反射场能力非常厉害，玩这恐怖游戏反射场超级强。对啊，我就不能上去。再吵一遍。我想这边为什么不关门？我操为什么不关门？那三个连在一起怎样？你在做梦？确定？哎，举放，我要做岩浆的梦。我梦到了他偷我的。不要管，干他个靠背。你现在才知道吗？亨利的特殊一圈，万放，特殊一圈什么鬼？音乐我还会朴素那个音乐，你知道吗？什么鬼东西？像特别日子快讲嘛，靠背，不要。哦，我知道了，他忌日我操！哦，我知道这什么，我知道，我猜到。哦，忌日绝对是忌日，忌日的，不用想，不是啊，毋庸置疑。这款游戏我知道，那我知道什么啊？那我知道结局啊。犹太地，哦，不是犹太种，看哪一种？
这什么东西啊？我们去了熊本，然后哦，我懂了，应该是跟那个记有关。刚看的不是他录影带，他跟那个 camping 啊，很像 camping 的故事。应该是刚刚看录影带，我你知道猜玩过 camping 吗？你玩过吗？玩过你会知道。行 camping 你玩过吗？我没玩过，我再跟你讲好了，不要我爆雷。要有新鲜感。No， 别啊，拜托。现在有几个明天好吃。这好像我们在看影片。录像的5月7日1992，这么奇怪录像。我觉得都先记下来，难道我那个妈妈叫我回到相机，她说妈妈，请2点半点，哎，放一下。不要，好放，啰嗦。但我先看一下，好啊， Take this motion detector. 知道实际放一张是真的好玩，你知道吗？ Any areas where it senses 这18万视光看就是因为这个原因，你知道吗？但我先看他是他 Be 说什么， careful tonight. You know very well how dangerous this can be. 我声音调大。妈妈和爸爸在谈一个事情，行。8点，吓死！哇，车味，烤一些饼干 ，cookie，噔，这个拍了很多照片，有照片对，好，说提醒我一下，我发机啊，太久了。快转有没有？我操！并没有，哎，要点什么？记不记得等下突然一个 jump scare？我说好难，背下老师给。准备加 speed 了。哎，你要直接放那个，你要直接放缩短版。那我们邀请到就要来跟我们在 block 上。缩短版会直接爆音，会直接进到爆音，而不是前奏。这可是他扣我的那个前面也很好笑。对，没错。这比较容易吓到人，这好吓人。这比较好吓人。等下准备随时要 skill 按这个。行，3点，没音乐了，怪怪的。雷达，我醒来时有人叫我。哎，我觉得僵尸跟警告已经开始了。僵尸前方高能，3、快点。 2、1。没有啊，好可恶，声音真的很远，声音真的很远。说到声音，口子在叫。当我的林以欣，他是玩的那个设备跟那个通话在一起的时候，be like，必须。你知道吧？然后前方高能，哦，随时是的呀。 3、2、1，等铺脸时候再放。我走很长声音很，你神经病啊！跟他走干什么？他干嘛拿相机出去？其实有没有种可能，主角已经死了，这只是他临死之前的幻想。有可能你是糖。 No，
我把相机放下。这样能哦快一点然后手动肉搏吗吗？然后露脖了吗？然后别人影片那种裁员直接是他妈一半以上都在看这个字，你知道吗？我等着声音回来。行，有个别人叫你水影片的，我操，那是有个别人可以什么东西？可以剪的水影片。这是什么？哎，等下，先放高能，先放高能。3、2、3、2、1，耶！我的靠！到底怎样？要不要靠近啊？3，他的复古角色是不是？上面有个点，刚那个白点。那有没有黑点？呃，黑点以上在还有拿这张卡看不到。你要去问尼哥，尼哥有。一个网上有几个尼格你都看不清楚的。哦，他们保护色。太低尼哥了。感谢你的收看。干，我没整了。你吗？你4完活着吗？结束啊，要结束啊！我靠！他跟着我回家。啊？他跟着我们回家什么鬼？恐怖！哦，我不是那个屁孩，我是在调查的，我觉得。我在拿手电筒，我是来调查的，我觉得。给大家记得。我是在调查的，我觉得我现在在操控这个在调查的，我猜。现在应该是滑鼠，感觉。你手电筒。我听到了那个，真的转声音，就那个，很像那个。哦，开窗了。那个词了。他妈真的让我游戏体验是不是？我他妈在看黑屏，你知道吗？他妈的，在黑屏里面藏了10个尼格，我都信，你知道吗？现在疯狂抖动。没动。现在你们是黑屏是不是？现在手电筒走，这手电很烂，都换。你现在是黑屏吗？问一下。长好帅啊！怎么发生什么事？怎么？发生什么事？就一个人的头，哪里？应该说一个鬼，应该很怪那的。个闪光，刚才这个闪光是不是？你刚戳中你的手电筒，因为现在是一个你点地方或手电筒会闪现，还不错，这个行。准备变复古绝神了。难道能投进路易斯用？完蛋了，这地方越有很暗的东西在靠近，你知道吗？你看你们那里。就有尼哥哎，你信不信？你好，兄弟，你看右边。动。果然尼哥的保护神。哦，这他妈有恐怖吗？我就问你，啊，这恐怖吗？我就问你啊，来啊，来恐怖啊，我就问。我也不知道谁活的。你知道 Evil 是一个比较恐怖的 ，Evil 我 Scary。觉得还好，因为还有黑的。你，我现在外面藏了几个 Evil Scary， 我也不会知道的。必须。他 Evil Scary 不是？小花来了。长得跟你是好像。傻笑。好抽象。你4文的长得像。他从不讲侮辱乔怎样？他讲侮辱乔，你知道吗？这蛮好笑的，不知道为什么。他要下来，然后不想去我的。
什么啊？咦，灵魂长这样，好恶。我忘记开了声音，他开红脸的后底线，还有我自己的感觉。然后从头到尾这边都在想说，这是他中火星文啊。假的啊，平板更明显，你知道吗？哎，我要 ban 了，我现在是电脑玩家了 ，Oh my god！哇！我在手机模拟器啊，哎，那个，你好，哥们，你好，调查，拜拜。可以不要调查。哎，我来，你们怕的不是我来，我走前面，行吧？要我还好，这是什么？我就开电话抽你知道吗？超人，成都超人。他要停下来了。有手。走，我在走啥？你知道吗？这睡觉很方便呢，它可以帮我关灯呢。人好好。哪里？这边吧，这个地方。开不了灯。我去看。这边呐，这边，这个。Hello, how are you？ 卡进去吧，卡不进去。你没有看到吗？哎，走，我去逆时。上面有两个白白的。走，咱们去逆时，兄弟们。吃宵夜。走，吃宵夜。哦，加掉了，加速。哦，哇，这样哇，爽啊！这他妈牛是不是？走，别跟他拼了！对啊，怕什么？哎，咱们跟他拼了！为什么咱不要关灯？我不要关灯，鬼！我要跳舞的。老子跟你拼的。又是这个。哎，你可以用动作，爱因斯坦的动作吗？用不了，用不了。哎。Driver in my car。既然不能说话，我想做一件事情。你这样表示我觉得我们应该在影片底下放个岩浆的那个，还是我把频道名称改成长江夜间三人探险队。唐家。夜间咬人。太地狱了。蚊子做游戏。对。非常的恶心。夜间咬人，蚊子比赛。我觉得我们画面上有东西吗？我很好奇。白白的，有个奇怪的味道。画面上就是一堆雪花瓶而已。要躲多久？我还有点中毒。他妈，我跟你讲 ，Johnny 还比较恐怖一点，你知道吗？我有些跟我们在搞笑一些。岩浆是我们最欢乐的大使，他带领我们走向快乐。他会用这个叫做快乐直角。哎，他来敲盾牌啊！他拿他刀敲盾牌了，我的刀盾。有个人影，有一个人。我知道。他都没看到，哎，地震。现实地震，对不对？妈的，打不完名就游戏的瘾。现实地震。哦，真的。现实地震了，哥们。天上地震，震呀震呢。现实地震，这边也在抖，氛围感真好，不得不承认。原来，他每代客人玩这游戏的时候就会地震一次。为什么？这样在抖，现实也在抖。你们还在吗？我还在啊。我在按那个。完了。太有原始啊！
我要火嘴。那点有延迟，Oh my 哎，冷知 god！识，你们可以开那个 UI 切换，然后按 Enter。 Counter， 我赢了，命啊！我G6啊！我们是不是都接？走了啦，欠这样。哦，看错了。看一下，冷知识，你们刚其实可以切 UI 切换，然后再换按 Enter 就可以了。啊，谁就说要吗？我哇，靠我们的，Fire 哇 Jason！哎，我哎，等一下，先不要去过去。看什么啊？ I am the real Jason. 走了啦， I am the real Jason. I am Fire Jason. 你会怕吗？你会怕吗？不怕的话，不会啊，我还好。没事，玩的 Sasha 跟之前打过啊，不怕。直接开车走啊！发什么呆啊？我看他跳死了，你破窗而入啊！我觉得要有自主战士，我可以不要吗？跟着。走，兄弟们，我带你走。走，我走前面，你会怕后面。好，你走前面。这希望，这是白痴问题啊！通常那种情况下就是已经出事，好不好？你自己看哎，。兄弟，路易16吗？哎，耶稣哎，耶稣跟路易十六结合体。 Oh my god，他是哎，所以这是等一下，让我没看看。怒苏流耶。啊，开灯呐！妈，我开不了灯，他妈的！你们跟着我好了。你确定哦？你不怕吗？迷宫。妈的！啊我你们刚才左手，我刚才左右手定律好了。对啊，我跟着滑手走，因为我是迷路，因为我路痴，好，那就跟随左手，我就左手跟侧。跟着滑绳走是对的。哎，放岩浆，让我你们是忘记迷宫怎么走？靠右边走，永远靠右边，永远靠右边。所以你先把一开始的地方永远靠右边就好了。不要，我不要一人快一边，会出事。我听到喘息声口，我听到喘息声很奇怪那种。给你，先放个东西再说，不然现在真的很尴尬。停下，不要动，这样先别走，先放个东西，缓解尴尬。I am the real Jason. 这样，目前播放问题，等一下。 No way！ 真的是人。 他怎么看不到？那个没机器人。他气啊！哦，这是外星人跟光明会的阴谋。不是，这是玛丽鼠四无忌身体人。哎，你知道吗 ？Fire Jason 的出处就在这里这。哦。因为他跟铁导说叫一下超好笑。我被叔叔给 splash 了，不是？好，我头。那闪光在闪我们。看这孩子被闪光弹闪成这样，这是玉米田还是人？克里斯变2D 了没？这个是玉米田还是人？阿瓦变2D 吗？哎，我操你一个！我知道我。他企鹅吧？叫什么？快点结束啊！我想玩一环的。然后就会出车祸，我跟你讲，出车祸然后变第2张。哦。Driver in my car。哦。啊，有人坐副驾驶座吗？金低抛。刚好那个。
他依然看着我，这是你说的吧？变态！这是花式哦。重生，这是他。重生。看完好，看完不行，看完可后彩蛋，看到没？彩蛋，这个剧做还不错。会把跳图跳过吗？为什么有个猴子？特别感谢你，好，行，感谢我就这个，感谢刘婉，樱桃洲，是奇怪的东西，应该显动不了。翻身呢？哎，天币公园，我找到了这个。多少？还是吓人。我们的访问量已经超过。不要当这个游戏特效可怕。什么？这么恶劣的吗？3存。警告，等下再看一下，不要跳过，你们人跳过会后悔。哦，退了。等下还没，快结束啊！结束啊！感谢眼前。下无聊，好那句无聊，好不容易玩了一个好一点游戏啊，现在开始无聊。我开始要剪片了，太可恶了。不是啊，我还要剪片。太过分了。我替你打标。即将推出第2个，然后之后更新都在拍啊。哦，fuck，现在要回我现在玩什么游戏？好的，做个结尾吧。感谢各位收看，拜拜。感谢混跟 Lois 的合作，行。